桥总会有蜿蜒，我甘愿去赴约，不为披星戴月，子夜难眠与风雪，那火焰仍不变。因为挂牵土壤下未开花蕊，命运荒谬，我笑声依然清脆。心结可以浅浅，心酸可以浅浅，我愿挽着我笑颜，将所有纷乱的过眼云烟都看成幸福的诗篇。心境可以浅浅，心境可以浅浅，情深反而要搁浅，参不透手心里缠绵的线，至少能莞尔一笑面对。醒了，彭宇，怎么是你啊？你这丫头，为何如此莽撞，舍命救那杰帅？你忘了自己为什么进戚府吗？啊！你岂可这般不爱惜自己的性命？我真的没想救他，我那是被绊了一脚，所以才……我昏迷前。记得杰帅要捡我的衣服，他可发现我是女子？发现了。放心吧，替你拔剑的人是我，杰帅还不知道你的身份。红爷，你怎么在这儿？季家的小侯爷找我，我仔细一问才知道受伤的人是你，我便立刻随他过来了。谢谢你第二次救我了。小的时候我被黑衣人丢下悬崖，也是你把我救上来的。昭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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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过去的事儿呢可以不用再提了，但这一次你险些丢了性命，你可知道啊？对不起嘛，红衣，我这次虽然受了伤，但是绝对没有坏处。我用命救了杰帅，在关键时刻，杰帅一定会帮助我的。哎呀，罢了，我早知道劝不了你。杰帅让我留下来照顾你，允你呢伤愈之后可乘坐马车回去。这杰帅待你确实不薄。那日我亲眼所见，他照顾了你一晚上，可见对你的看重啊。他那是以为我救了他，所以才这样对我。哦，对了，你在晋府进展如何？暂时还没有，但是我不会放弃的。我相信那人还在府中。而且就是当年杰儿姐姐伺候过的那个人，那人送给杰儿姐姐的佛珠和我在黑衣人手上见过的一模一样，而且这串佛珠并不常见。据杰儿姐姐说，那人还有出入季府的令牌，那个人就应该是杀害我爹娘的黑衣人。是啊，当时你看到杰儿手上的佛珠还傻傻的在门口等了好几天呢。行了，事情发展到这个地步，你不要轻易放弃，我们会支持你的，明白吗？嗯，谢谢红爷。我虽然没找到那个黑衣人，但我找到了另一个仇人。另一个仇人？嗯，孙从瑞。就是当年出卖你爹的那个人？就是他。我准备先对付他，然后。哦，对，红爷，我得马上回府了。
看什么呀？你为什么不趁着这次受伤的机会好好休息一下呢？我，红姨，我真的想早点找出杀我爹娘的那个仇人嘛。你这傻丫头，真拿你没办法。其实经过这几天的医治，你的伤基本上已经无大碍了。我再给你配几副药，你带回去，每天记得吃就好。你自己也是医者，该要注意什么，不需要我嘱咐了吧？嗯，我知道。谢谢红姨。你这傻丫头啊！哎，田太医，你回来了，你伤好了吗？哦，没事了，谢谢啊。哎，田太医，你回来了。哦，我回来了。我吃了吃了。知道你要回府时啊，就让老圣头把这里重新布置了一番，怕你原先这里不干净呢，到时候感染了伤口。哎，天七，你知不知道现在呀，你可是杰帅身边第一大红人了，福利已经都传遍了，你的风头呢已经盖过了这个老圣头了。哎呀，到时候啊，你就等着府里的所有人都来讨好你吧。哎，怎么了？你傻掉了？哎，我告诉你啊，越是这个时候，你越不能得意忘形。无论什么时候，你都要记得你身为医者的本分。我知道了，师傅，谢谢你。那倒不用谢。我现在呢，想考考你，看看今日呢，有没有忘掉你的功课。尽管考啊，师傅。那你听好了啊，《黄帝内经》《素问》九卷，《真经》九卷，洋洋洒洒数十万字，你以为何者为根本呢？《黄帝内经》为天地立心，为百姓立命。要说根本，我只看到这一句：上以治民，下治身，使百姓无病，上下和亲，德泽下流，使子孙无忧，传于后世，这就是我们医者的本心啊。其实我想考的是你的医术。师父，你不是说了吗，医者德为上，无德者不配为医。哎，行了行了行了，我说不过你这个小丫头还不行吗？其实咱们作为医者，讲究的是不治已病，治未病；不治已乱，治未乱。我想说的是，师父想说的就是提醒我不要得意忘形，要遵从医者的本心。嗯，知道就好。师父，你知道吗？刚开始学医的时候，我也不知道我为何要学医。可是我读过的医书越多，我诊治的患者越多，我越发现医者仁心啊。我们学医的人最不能忘记的就是我们的本心。您放心，我这个人没别的长处，但我仁正，我从不走歪路，所以我绝对不忘初心。嗯。这杰帅在想什么呀？睡觉让我哄也就罢了，
现在连软榻都收了，莫非以后都要让我睡在这儿了？杰叔，这莫非是给小人准备的？你不要误会啊，我是为了方便行事。你别以为我不知道，每次在我睡着以后，你都会偷懒，就在我旁边睡着了。我骂过你几次了？那既然这样的话，你又何必在您屋中为小人安榻，直接像之前那样赶小人出去就好了呀？我是看你身上的伤还没有好，怕你体力不济，可以在那里休息。现在你在我屋里睡着了，我不会再骂你。去，明明就是想方便照顾你嘛。你说什么？没什么，没什么。以前在军中，不管是谁，只要为对方挡过一刀，那就是过命的兄弟。天琪，你为我挡过一剑，以后我也会罩着你。若是你觉得我这些话只是空话也行，你想要什么，你说出来，我都赏给你。啊，不用不用不用，赏我？杰帅，什么都可以赏我吗？你这小子，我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你却只想要赏赐？是杰帅自己说的吗？好，你想要什么，说出来我听听。小人那日以身挡剑，那杰帅是不是就可以随便给小人一个免死金牌？我又不是当今圣上，凭什么给你免死金牌？哎，您别误会，我说的那个免死金牌不是御赐的那个免死金牌，而是杰帅专门给小人的免死金牌。专用免死金牌？啊，什么意思？就小人侍奉杰帅这些日子来看，小人将来最有可能的死法就是死在杰帅手底下。杰帅动不动就说要杀我的头。你可是有了这块免死金牌，我哪天又不小心惹杰帅生气的时候，我就可以拿出来救我自己了。你呀你，现在说话是越来越大胆了。以前是我叫你做什么就做什么，现在倒好，会顶嘴了。小人是挺怕杰帅的，但现在的我不怕了。为什么不怕了？因为啊，我发现杰帅也不是那么无情的人。小人受伤那日，小人能感觉到您是真心在替小人担心，怕小人真的死了。而且您虽为杰帅，却没有认着性子胡乱杀人，您杀的人也事出有因，您也难过，您也想哭，只是因为您不能哭，只能把眼泪憋着，憋到日有所思夜有所梦。小人这么一想，杰帅也是可怜的人，小人就不怕了。那杰帅，小人的免死金牌呢？如果可以的话，小人像小猫一样有9次机会。你真是，我看你要免死金牌不是为了免死，而只是要一块金牌吧。我睡了。杰帅，那小人为您摇扇。不用了，你伤还没好，这几天就休息吧。那小人该做些什么呀？你也去睡吧。啊？你怀疑我？哦。那我就睡这儿了。安静。再骂小人了，闭嘴。哎，那杰帅免死金牌的事您要不要再考虑一下呀？天气啊，是是是是是，我
睡还不行吗？哦，雨烟仰天，百花争艳，多头仙不如绽放一瞬就凋谢，这落花渐于明。听好了，我是不会给你免死金牌的，因为你的人，你的命都是属于我的。我不让你死，我就永远不会让你死在我眼前。记住了。记住了。寄余生方知念，至于落败之时，花从不多言。你有什么打算？是不是要走？不，我打算留下来帮兄长，直到兄长的天空在我阴云遮蔽后，我才会离去。只要我还活着，您的背后就一定有我的守护，我是永远都不会背叛您的。阿征，我相信你，只要你我兄弟齐心，必定能保护这片土地上的百姓安宁。你小子剑术进步不少。哪里，还要多向兄长请教。离我远一点，一边去。是。这个天气，一个男子怎么会生得如此清丽柔美？季帅，小人脸上是沾了什么灰吗？没有，不想看见你，出去。是。季帅的脾气真是，之前一点苗头都没有，就又生气了。反正不找我麻烦就好。哥哥，这个方法真的有用吗？最近呢，这季府麻烦是多得很。这恒表弟的心情啊，肯定也是烦得厉害。这正好是你们拉近关系的最好时机。你没事啊，就给他送点吃的，陪陪他，给他说说心里话。见面三分亲，好多感情都是要慢慢培养出来的嘛。
过那个舒夫人也真讨厌，都是她害得表哥那么心烦。你应该感谢她，如果不是舒夫人，你能会有这个机会？嗯，可是哥，嗯，但是表哥他从未吃过我亲手做的东西，万一我被赶出来了，我不会很丢人呢。你送不进去，自然有人能送进去啊。那个小太医呀、啊，你怎么那么愚笨呢？他不仅仅是个小太医，他可是节帅身边的心腹，是你日后成为节度使夫人的登天梯，你应该好好想想怎么去讨好他，知道吗？嗯，走。田太医，见过表少爷、表小姐，你们找节帅有事儿吗？想着节帅劳苦，所以呢，平儿就做了一些药茶，还劳烦田太医帮忙给递一下。这个恐怕……还老请田太医给明儿送一下。这个是我们的一点小意思，劳烦田太医帮忙跑跑腿了。哎，客气什么呀？不就是送个药茶吗？小事，小事，包在我身上。那田太医辛苦了。今赚钱的机会来了，这次一定不能错过。杰帅，这是表小姐亲自炖的药茶，要不要暂时休息先用茶？你何时替他做事，还替他端茶？哦，小人刚刚看见表小姐一个弱女子端着这茶就在门口等您，小人实在于心不忍嘛。这秦帅再不喝，我怎么拿着空碗再去找他们讨赏钱啊？得想个办法让他喝下去。哇，这个茶还没掀盖就已经茶香四溢了，表小姐真的是煮茶小高手啊。你还懂茶？哎，回节帅，小人不懂茶，但是这味道实在太好闻了，我觉得它一定是极品。这茶确实不错，是下过功夫的。既然你喜欢，赏给你了。啊，谢杰帅赏赐。天哪，男女授受不亲的，这沾过杰帅口水的茶，让我怎么好意思啊？怎么不喝？啊，回去杰帅，这是杰帅赏给小人的茶，小人想拿回去供着，一天烧一炷香，以此感念杰帅容恩。收起你的马屁，不就是碗茶，说的跟什么一样，让你喝你就喝。哼，感念，原来是嫌弃那碗茶被我喝过。大胆，竟敢嫌弃我喝过的茶！冤枉啊，杰帅，小人哪敢嫌弃您啊！您接小人一百个胆子，小人都不敢。小人对杰帅的忠心，天地可见。喝不喝？如何？真好喝，杰帅，小人今天真有口福。那就把它喝完。Thank you.
说的可是真的？嗯，当然是真的。这茶药味虽浓，但杰帅并不觉得苦，一口气全喝了。田太医怎么知道这个茶是苦的呀？难道你喝过？哦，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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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怎么能有这口福呢？我是太医嘛，我一闻便知这茶到底是用了什么药材，一看就是上等药材，良药苦口嘛。田太医，你不愧是太医院选拔出来的，靠闻就能闻出来，人才啊！过奖过奖，但是小人是真的觉得这杰帅他心里其实明白这表小姐对他的一片真心。那田太医在杰帅旁边待着，日后啊还需要田太医多替我们兄妹关心照顾杰帅。当然当然。来，这是说好的谢礼。哎呀，您看看，我真不是来要赏的，我举手之劳，举手之劳。拿着吧。嗯。哎。现在正好是时节交替，天气啊忽冷忽热的，这个银两还需要田太医多买些补品，好好的补补身体，身体强壮了才能够更好的照顾我们杰帅，你说是不是？是啊是啊，那我就不跟表少爷推脱了，那小人就先告退了。哎，谢谢啊。我说天七呀，这些药材呢，咱们现在已经采买完了，咱们俩好不容易出趟，哎，你是不是得陪师傅喝上两杯啊？哎呀，出府太不容易了，我要好好安排一下。安排，安排。哎，请留步。请问您是季府的田太医吗？正是在下。您是？我是这谭记药材铺的老板。这是小女翠雅。这姑娘如此娇羞呀，莫不是对我有什么心思？我穿起男装比真男人还俊美，确实是我不该。那谭老板，这是？小女年方16，尚未婚配，想请田太医帮忙牵个红线，在杰帅面前为小女美颜一下。不会让田太医白帮忙的，我这有线路送上。谭三儿，你可搞清楚，知道你是送礼还是给杰帅下聘礼的？谭老板，其实我呀就是一个小小的医官，这杰帅的婚姻大事吧，我至于？我可是听说了，田太医原是救过杰帅一命的，你们两人已经结为异姓兄弟。田太医是深受杰帅的信任，这件事情也只有田太医您能够帮忙。区区薄礼，田太医你可不要嫌弃。哎呦，不嫌弃，不嫌弃啊！那有劳田太医了。好说好说，我这就去把谭姑娘的心意带给杰帅。哎呀，劳烦你了。哎呀，不劳烦不劳烦，但是这个箱子是不是？回头我让家丁给您送回去。哎呀，麻烦谭老板了。我现在就赶快回府，好吧？哎，对了，想问问谭老板，这城内还有哪家姑娘暗许杰帅呀？你问这个干什么？哎呀，我这不是受了您的礼，这帮人包到底呀，对不对？这要是有什么情敌之类，我全都给灭掉。那就谢谢田太医啦。这些都是什么？
这些啊，这些我一个一个给您介绍啊。您看看这个，这个是谭家药铺的千金绣的手帕，您看，您看，上面还有情诗呢。啊，还有，您看这个，这个是王家姑娘给您缝制的靴子，您看看这手工。都，还有，您看这个。这个嘛，也不知道是哪家姑娘趁乱塞进来。这个姑娘一看就是热情大胆。行啊，收了多少好处？杰帅，这些都是姑娘们对您的心意，小人也不好拒绝他们呀，是不是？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拿着我喝完的空碗给宁儿。赚了赏钱，拿了好处，越发大胆。打着我的名号赚钱，不用分给我一份的吗？啊，对，杰帅说的对，小人所得，我欺您三。你，啊，五五。那我四。您六总行了吧？哼，我倒要看看，都给了你什么好处，让你这么急于出卖我？怎么，我看不得？啊，小人不敢。这是什么东西？秦帅，您有所不知，这个是小人研制的玉容膏。想不到你对医术挺有钻研之心，我以为你只会收集金银财宝呢。哎呀，哪能啊，对吧？走开，走开。给我一边去。杰帅，您看您这魅力有多大，小人这屋里小，东西只能这样堆着，还没来得及给您送过去呢。东海的红珊瑚。哎呀，是啊，这个是王家二小姐送的。我听说王家大小姐是宫里得宠的娘娘，这红珊瑚可是皇上赐给王家的。您说这王家二小姐得多喜欢您啊，才能把这个送给小人，您说是吧？你这儿的好东西还不少呢。就这个人参，起码得上百年，太医署还没有几只，你这儿倒有一只，又是哪家姑娘送你的？这个人参是许记药铺许姑娘送的。杰帅，要不您拿回去补补？哎，对对对，杰帅，您看这幅画，这个是东晋大家我画的洛神赋图，这个可是真迹，特别珍贵，在小人心中只有杰帅才够资格赏玩。真的，真的，杰帅，请相纳。哼，你可知道，你这是犯了重罪，我可以依法把你处置了。重罪？小人只是做媒，怎么就重罪了呀？你身为我身边的人，只能对我忠心，而你呢？卖了我去讨好其他的女人，你这是卖主求荣。收了别人东西却不帮别人办好事，你这是欺诈。恭送杰帅。你自己看着办吧。脾气怎么这么大呀？有女人喜欢你还不好？再说了，你以后不还是要从他们中间选一个，说不定还不止一个呢。我这干嘛？我怎么还有点难过呀？哎呀！
东西，我该怎么办呀？哎呀！居然是真迹，这田七真的打着我的名义收了不少好东西，怕过不了几天他屋里的东西比我库房的还丰盈。笑什么？老奴不笑了。杰帅，老奴有件事不知当讲否？何事？老奴发现自从田太医救了杰帅以后，杰帅似乎对田太医越来越信任了，似乎不再怀疑田太医的来历了。我只是想通了，像他那样的人顶多是靠着一点小聪明和那三寸不烂之舌谋取一点利益，但是为人还是正直善良的。杰帅，老奴还有一件事。说。爵帅好像没有以前那么冷若冰霜，无人可近了，或许受了田太医的影响，现在变得喜怒越来越容易被发现了。没别的事就退下吧。是，老奴告退。我会因为一个小小的太医而受到影响？哎呀，总算是挨家挨户的把东西都给还完了。哎呦，我心也疼，肉也疼。不过这杰帅已经三天没有找我了，我好不容易挨了剑，才博取他的信任。我可不能就这么功亏一篑了呀！我要赶快找个办法，好好讨好他。哎呀，我早知道我的红珊瑚就不该送回去，我的钱袋就没剩多少了。我，哎呀，哎。杰帅，这是小人的一份心意，特意送给杰帅。这又是哪家小姐送给你的？才不是呢，这是小人专门给杰帅挑的礼物。呈上来。为何要送这软甲给我？从我们认识到现在，你已经被刺杀过两回了。所以您算是被刺杀的常客，您应该挺需要这个宝贝的。怎么，杰帅，您不喜欢吗？你这是从哪来的？从珍宝阁买来的。怎么了？你可知道，这软甲可是前朝的宝物，只要不是被刀剑直接刺穿，一般兵器都抵挡得了。真的假的呀？那我这不是淘到宝了吗？我才花了50贯。50贯？这盒都比它贵。先生，要不然您试试。Thank you.
杰帅，这软甲您穿着真好看，我眼光真好。我没有看错吧？杰帅是在笑吗？太好，这下我就不用愁我亲信的地位不保了。你刚说你买这些东西一共花了多少钱？回杰帅，衣服50贯，盒子60贯。你这脑袋怎么想的？会买一个比礼物还贵的东西来包装？我看盒子特别配杰帅，我想都没想就买下来了。沈安怀，啊，老奴在。我挺喜欢这身软甲的，田七花了多少钱？3倍赏给他。是。谢杰帅，谢杰帅赏赐。你这见钱眼开的小家伙，起身吧，别跪了，下去领赏吧。怎么了？是我赏的不够多吗？不是不是，杰帅，小人明天想告假一天，出府一趟。又出府？哥哥，别忙。跑挺快呀，两位啊，往哪儿跑啊？闲雨散尽时，兀自悄然。到现不如绽放一瞬就凋谢，这落花渐欲迷人眼，世外桃源都会眼前，总有人心静此地细数花瓣一片又一片，这落花是守着梦圆，城墙外杂草丛生毫不将情面，寄余生方知念，至于落败之时，花从不多言。这乱花渐欲迷人眼，世外桃源都会艳羡，总有人心静此地细数花瓣一片又一片，这落花是守着梦圆，城墙外杂草丛生毫不将情面，寄余生方知念，至于落败之时，花从不多言，寄余生方知念，至于落败之时，花从不多言。